如果一个国家的悲哀可以被具体化，那它一定藏在人均收入的冰冷数字里。2025年刚过半，中国最富的几个省份正在苦撑高房价、高债务、低增长；最穷的几个省份连活下去都成了一种奢望。最能代表民富的两个指标，人均 GDP 和人均可支配收入，终于揭开了所谓高质量发展的遮羞布。根据国家统计局与地方政府公开的2024年数据，截至2025年初，全国内地31个省区市中，人均 GDP 最高的是江苏，高达 16.3 万元人民币。而最惨的是甘肃，只有 5.3 万元，差距足足是3倍。在江苏出生，一个人创造的财富是甘肃的3倍。这还只是表象。江苏是中国唯一一个所有地级市都跻身全国100强市的省份，13太保撑起了经济脊梁。苏州、无锡、南京、常州个个都是工业重镇。2024年，苏州 GDP 2.7 万亿元，无锡 1.5 万亿元，南京 1.7 万亿元，这些城市人均 GDP 都已突破20万元。而甘肃不仅没有100强城市，连一个中等城市都难以拿出手。2024年，全省 GDP 总量才 1.15 万亿元，不如苏州一市的一半。问题是，江苏的居民是否真的过得轻松？数据很残酷，江苏全省人均收入仅为 6.83 万元，而房价均价高达 1.7 万元每平方米，一个普通家庭不吃不喝15年才能买套房。在苏州、无锡等热点城市，年轻人月薪不到8000元，房价却高达4万加，这就是富裕省份的真实写照。更让人错愕的是，2024年全国人均 GDP 第2名居然是内蒙古。这个以草原、风沙闻名的西部边疆省份，为何能够力压山东、河南、四川，甚至经济重镇广东？其实答案很简单，矿多。煤炭、石油、稀土、有色金属，几乎所有资源品类，内蒙古都有。2024年，全国煤炭产量49亿吨，内蒙古就占了12亿吨，稳居全国第一。稀土更是战略物资，占全球总储量的 38%。这直接导致了一个看似荒诞的现实：内蒙古的鄂尔多斯人均 GDP 高达 22.5 万元，超过北京、上海，位居全国第一。乍一看风光无比，实则尴尬透顶。内蒙古居民人均收入仅为 6.1 万元，比浙江少了整整2万元，比广东低了约8000元。人均 GDP 与人均收入之间的落差高达 60% 以上，这意味着创造了巨大经济价值，却并未得到相应回报。GDP 里的钱大部分被企业主、国企和地方财政拿走，真正进入老百姓口袋的不过是9牛1毛。很多在矿区工作的工人月薪不过6000元，承担着高风险、高强度的劳动，生活依然没有太大保障。这就是典型的资源诅咒。资源不是没有，甚至还很丰富，但拥有资源的人并不是普通人。如果说内蒙古是有矿却不富，那么东北3省则是既没矿也没未来。从人均 GDP 最低的5个省份来看，甘肃、黑龙江、广西、贵州、吉林纷纷上榜。这张榜单仿佛一张经济重症监护室的病人名单。黑龙江、吉林、辽宁这些曾经的共和国长子，如今正经历史无前例的人口外流与产业空心化。2024年，黑龙江 GDP 同比增长仅 1.4%， 为全国倒数第一。而在哈尔滨，一位本科毕业生的平均月薪只有4300元。曾被寄予厚望的贵阳大数据产业，如今也已破灭。2024年，地方债突破1万亿元，数据中心的泡沫迅速瓦解。贵阳城投负债率高达 98%， 债务如山压顶，
连教师工资都难以保障。最惨的莫过于甘肃。甘肃不仅 GDP 垫底，人均收入也全国最低，仅 2.5 万元出头。这是什么概念？2024年全国城乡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为 3.96 万元，甘肃比平均水平低了整整 1.4 万元，相当于少活了3个月。而这还只是数字层面的含义。在甘肃，教育、医疗、基础设施普遍滞后，兰州大学的毕业生大量流向外地发展，甘南藏族自治州的许多乡村仍未接入稳定电网，张掖、武威的县级医院人手不足，药品紧缺，而被麻辣烫短暂带红的天水，也并未形成完整的产业链，转瞬即逝的热度并未留下什么实质改变。这些问题不能仅归咎于历史，也不该全由地理背锅。从更广泛的层面来看，2024年全国人均 GDP 为 8.7 万元，人均可支配收入为 3.96 万元，意味着全国平均民富比仅为 45.5%。更糟的是，有10个省份人均收入与人均 GDP 的比值不足 40%。换句话说，老百姓创造了经济增长的大半壁江山，却只获得不到40%的回报。60%以上的经济成果被企业、地方财政、税收系统吞噬。所谓的高质量发展，并未惠及大多数人。连一向被视作强省的广东，也暴露出巨大隐忧。2024年，广东 GDP 全国第一，突破13万亿元。但省内贫富差距巨大，深圳人均 GDP 高达18万元，人均收入近9万元，而粤东西北如云浮，人均 GDP 仅 5.8 万元，人均收入不到 2.7 万元。珠三角的繁华掩盖不了粤北山区的贫困，发展极不均衡。浙江虽然在城乡收入差距、地势差距方面表现亮眼，2024年城乡收入差距降至 1.83， 地市之间居民收入差异倍数为 1.53， 为全国最低，但也同样面临泡沫危机。温州、绍兴等地楼市库存高企，房价同比下跌 12%， 高收入无法掩盖高成本的现实。这些数据清晰地表明，在人均 GDP 和人均收入这场关于财富的游戏中，真正的受益者始终只是少数。富的省份看似表面光鲜，实则内部早已疲惫不堪，而穷的省份早就站在了崩溃边缘，连体面的生存都显得奢侈。高收入不等于幸福，高 GDP 也并不意味着民众真正富裕。所谓双高，指的是人均 GDP 超过10万元，人均可支配收入超过5万元。放眼全国，真正满足这个条件的地方不过7个：北京、天津、上海，以及江苏、浙江、广东、福建。看上去光鲜亮丽，似乎代表了中国经济的巅峰状态，但一旦深入到生活场景中，真实的感受却是另一番景象。北京2024年人均 GDP 达到 19.6 万元，人均可支配收入达到 8.7 万元，排名全国前列。然而，真实生活中的一线打工族仍在房贷、教育和日常高消费的夹缝中挣扎。一套2环60平米的学区房售价920万元，一个普通家庭的月开销轻松突破2万元，孩子的一场小升初择校课程动辄上万。在这样的城市生存，早已不靠努力，而是靠拼命。上海同样不遑多让。2025年初的一项调研显示，有 53% 的中等收入家庭正在勒紧裤腰带过日子， 33% 的年轻人每月税后收入不足8000元，远低于官方发布的城市平均水平。他们活在大城市的光环下，却连基本的生活保障都捉襟见肘。江苏、浙江、广东
这3个被誉为民营经济3强的省份，也正在面对不同形式的系统性问题。江苏的制造业依旧强劲，但利润正在缩水。2024年全省工业利润同比下降 12%， 多地削减基建开支。苏州曾引以为傲的工业园区，如今频繁传出企业搬离潮的消息。浙江义乌作为全球小商品中心，其出口订单在2024年下降超过 40%， 大量中小工厂关门歇业。宁波、台州等地房价下行，库存堆积，曾经的造富神话正在被一层层揭穿。广东情况最为复杂，作为全国 GDP 总量第1的省份，珠三角富得流油，但粤东西北依旧低迷。广州楼市1年下跌幅度高达 17%， 大量刚需购房者深陷负资产，年轻人群体买房意愿降至10年最低。外贸企业大幅裁员，不少人失业后被迫转行送外卖。乍看之下，这些双高省份收入可观，实则支出更高，杠杆更高，焦虑也更高。在快速增长之后，生活质量并未明显提升，反而负担越来越重，安全感越来越少。普通人辛辛苦苦拼命赚钱，到头来却发现生活越来越像一个巨大的金钱陷阱。不仅是底层吃力为生，最危险的群体其实是正在被慢慢掏空的中产。2025年初，财政部发布的最新数据揭示，全国中等收入家庭的可支配收入中，有超过 56% 被用于房贷、教育和医疗支出。储蓄率持续下降，家庭抗风险能力逐年削弱。一位在南京工作的白领在社交平台记录了自己的月账本，税前 1.5 万元，五险一金加个税之后剩下 1.1 万元，每月房贷5300元，孩子早教加补课费用3500元，交通、饮食、通信和其他杂费3000元，每月透支700元，无力储蓄。这不是极端个案，而是遍布东南沿海大城市的普遍现象。中产家庭撑起了城市的消费和税收，却得不到医疗、教育和住房的制度性保障。不是活得不好，而是被系统性掏空，没有喘息空间。相比之下，那些最穷的省份，甚至连被掏空的机会都没有。甘肃、贵州、广西、黑龙江这些地方，在2024年的地方财政年报中，呈现出前所未有的财政困境。甘肃全年一般公共预算收入仅1200亿元，但债务余额却高达9100亿元，债务率远远超出国际警戒线。贵州负债总额突破 1.3 万亿元，成为全国债务率最高的省份之一。广西则有10个地市被列入国家重点债务风险监控名单。这不仅是财政吃紧，而是根本无力自救。教育、医疗、社保、基建全线吃紧。2024年，贵州六盘水财政公立医院拖欠医护工资长达3个月，兰州重点中学因运营资金枯竭，被迫暂停部分高3课程，甚至一度出现集体请愿。这些地区的问题不是缺乏资源那么简单，而是系统性造血能力已经彻底丧失。年轻人外流，产业无法升级，财政靠转移支付支撑，根本没有翻盘的基础。相较之下，西藏、青海情况反而略显乐观一些。两地人口较少，中央转移支付力度大，人均 GDP、人均收入反而并不靠后。更深层的问题是当前的中央地方财政结构的制度性虹吸效应，资源高度向东部集中，税收制度鼓励多征多留，但转移支付和再分配体系并未能有效改善地区发展不均。江苏2024年对中央财政净贡献超过6500亿元，但在政策引导上实际获得支持甚少。而一些年年依靠转移支付过活的地区，财政体制早已养成依赖性，却始终无力自立。
从全国范围看，人均 GDP 与人均收入的巨大差距，本质上是分配机制出了问题。劳动者创造了大部分 GDP， 但真正能够进钱包的只有约40%。60%的财富在企业利润、政府税收与财政平台之间快速流转，却与普通人的幸福感毫无关联。2025年的今天，关于发展的口号已经喊得太久，但富裕的城市在苦撑，穷困的地区在下沉，中间层不断塌陷。这场以 GDP 为名的繁荣，正迅速失去支撑它的基础。这已不是哪个省过得更好的问题，而是整个发展模型开始瓦解。富省焦虑，穷省崩溃，所谓民富，不过是一场纸醉金迷的幻觉。真正被撕裂的，不是地图上的东西南北，而是一整个社会对未来的信心。最富的省、最穷的省都撑不下去了，而真正的危机才刚刚开始。